葡萄，最大的那颗。走。什么这么热闹？忽听得轰隆一声巨响，你们猜怎么着？矿炸了！三公主见状，立马冲到出口，徒手刨开石块，要救下面埋的众人。没过多久，林七带着众家人，匆匆忙忙地赶到。这林七打小和三公主就不太对付，现如今看到三公主毁了自家的乌石矿，他这火冒三丈，他能善罢甘休吗？不，娘娘。这林七咬牙切齿地说道：“给我诛杀三公主，重重有赏。”有赏？你们猜这个时候三公主在干什么？三公主依然不闻不听的在拼命地挖着石块。只见她的双手食指是皮开肉绽，血肉模糊，鲜血淋淋啊！手指的骨头都露了出来，手指节也纷纷掉落，但她依然没有停下来，挖着石块，一心想要救众人。就在林七带着众人围着三公主要痛下杀手的危急关头，幸好有韩少君在三公主身旁保护着她。韩少君一身青衣素罗袍，手拿清风剑，犹如杀神一般，那是威风凛凛，杀气腾腾，真的是一人当关，万夫莫开之勇。手中剑一挥，万人倒地，顿时是血流成河。剑光所至，血肉之躯纷纷化为白骨，犹如人间炼狱一般。为何韩少君如此了得？他师承何门，又来自何里？欲知后事如何，咱们下回书接着分解。自己吃。好吃吗？那我也想吃。也想吃。给。挺甜的。你就给我吃这个？足够了，吃不了浪费。我们家不就炸了个矿吗？怎么就到这步田地了？小姐，我眼看着你跟三公主从小打到大，虽然这么多年来从来没赢过，可也就是砸点东西赔点钱，没多大损失。可自从三公主成婚之后，她如有神助。小姐，你看看这本账簿，全是赤字，全是被三公主搅和的。咱们家接连折损了教坊司和矿山，眼下就剩下酒楼堪堪维持了。小姐，你往后还是节省些吧。这个臣妾。